Bronya一定会让希尔也看见这么美的天空。Bronya一定会找到你的，希尔。嗯，漂浮着的姐姐都比希尔高了，希尔也长大了。 Let's go.
找到材料了。换线，变返场时间。变换线，不可饶恕。走这边吗？好呀。我眼前，消失，这里吧。圣才之雷。此刻如黄金般闪耀。你想逃？我消失。请你见证，这就是我的决意。
共舞一曲好吗？就在这里，就在此刻。让我来吗？我听你的。这里吧。无知风一顶之压，渴求优叶。演出要开始了，不可饶恕！一起走吧。Thank you.
任务开始。谨慎行事，就是现在。一心就位。这一次的表现不够完美，任务开始。
任务已经完成。Thank you.
任务开始。已经就位。这一次的表现不够完美。任务开始。已经就位。任务已经完成。我来啦，星星们，有什么好玩的？想在要出发了吗？星星们，明智之举。这倒是很有趣。你说爆了啊啊啊，好高，这坏里的世界很美，希望你能喜欢。稍安勿躁，以身为戒，观念长存，以此王权，从权势观念是以空幻，似梦初觉，云烟了散。感谢谢你，骑士先生。快比，臣服于我。
之物。准备好了，冷静一下吧，不可逾越。英明不朽，此为历史的海，于此梦中了悟一切。待夜起古梦百世，此生断绝，正当其时。穷奇之案，取得名功。梦幻泡影，终有尽日。再重现一次那时的情景吗？不过如此。这倒是很有趣。
传奇中再度醒觉，以身为戒，观念长存。此为历史的海蒂，以此王权重现征伐，于传奇中再度醒觉。以此王权重现征伐，不可逾越，于传奇中再度醒觉。警觉，以此王权，往事种种，权且相赠。待我解用虚实时，生于灾异。九宫诏，穷极之案，使得明光。似梦初觉，云烟了散。此为历史的海蒂。无论如何，这的确是值得铭记的经历。布罗尼亚一定会让希尔也看见这么美的天空。希尔就在那里，布罗尼亚知道的。妈妈，布罗尼亚又想起了妈妈。布罗尼亚很珍惜和圣弗雷亚的大家在一起的日子。希尔，姐姐快看，希尔又发现了好多新玩具。希尔真厉害。Thank you.